哎，慢，坐会儿。喂妈，啊，我完事儿了，等公交车呢。那么晚了还下雨了，打个车回来。我不打什么车呀，这打车的钱省下来多吃点好吃的多好。 没事儿的，把电池发我，我来给你调车。哎呀，我没骗你，真的，车真的来了。哎，你别等我了，你早点睡，我马上回来，拜拜。下周六入职。 谢谢领导。苏可兰这点就特别好，不务实。他爸没了，妈一生要惯子，不务只能当饭吃啊。柔柔散着长发，懒懒蜷在沙发。咖啡开一朵兰花，缓缓掌心融化。 色慢慢就暗了，厨房点亮了光，一天天习惯，一天天。你好，专车为您服务，请问是苏小姐吗？手机尾号2725。是。啊，请上车。是您给我叫的车吗？你好，苏小姐，请问你的目的地是？ 给你下单的人，让我和你确定一下目的地。时光却不相散，这就是你心里欢的浪漫，一点点喜欢有着。